诸位全球云端共修的学员，大家好！今天我们继续《华严经》200问第80个问题：何等为菩萨摩诃萨福藏？我们这一段时间都一直不断的探究自己内心的宝藏，真正要把宝藏可以让它启发出来，透过学习佛法，佛陀教我们的方法，就可以开发我们无尽的潜能。那今天呢，我们就继续来看最后两个。第九，知一切不思议劫是善了，皆如幻住障。这过去啊，我们都知道，这人的一生有所谓的时间与空间。我们要探讨这个世界是。就是时间的观念，界就是空间的观念。但是我们一般人的时空观念呢，局限在这个时间是什么？就是我们啊，这历史上下有5000年。那空间是什么？就是在这颗地球上，从过去就一直在探讨地球是不是世界的中心。世界上的星球是不是绕着地球在转？慢慢的，我们透过了科技的发展，有了很多惊人的发现，才发现原来地球在这个世界上不算什么，它还要绕着太阳转。所以，慢慢的我们会开始发现，当我们了解越多，你就越没有办法用你现有的知识、经验去理解它。那当我们学习到佛法之后，更是进入一个超越我们的井底之蛙的思维的世界。这世是什么？从过去一看，发现无量无边，甚至于探讨到在佛的智慧当中，你根本没有办法理解佛智深远。过去有一个居士啊，他想要出家。这想出家的居士，通常都要来观察，是不是在过去曾经种过善根。如果有善根，结了一点缘，那可能出家比较容易；否则，也许是一时的冲动，或者是他自己有这样子的一些特殊的因缘，可能是逃难的，或者是为了要防止某一些事情有错误的观念来出家，这心态是很重要。因此呢，当他来求出家的时候啊，等目犍连尊者，他就会先入定观察这个居士，他过去生是否曾经种过善根。有如是的因，才会有如是的果，否则可能是一个骗子。结果呢，一入定之后呢，就发现啊，这个过去8万劫内，通通都没有种过任何一丝一毫、一点一滴的善根福德，那怎么有可能会出家呢？这应该是一个骗子。所以呀，目犍连尊者就拒绝了他。他就觉得很难过啊，他想，那是不是找舍利弗尊者、智慧第一的尊者，是不是可以比较清楚他有没有这样子的福缘？结果呢，舍利弗尊者入定一观察，发现也没有。那最后呢，这个人啊，就哭哭啼啼的就想，那我既然都没有任何的因缘，是不是就死了算了？就非常的颓丧，就在路上就遇到了佛陀。佛陀就看啊，这位居士你在哭什么啊？他说：“因为我想出家。”可是舍利弗尊者、目犍连尊者就说：“我没有任何一个福缘，没有种下任何一个善根，所以呢，没有这个大福报可以出家。”佛陀说：“那是他们说的，来，我帮你剃度。
结果呢，就帮这一位居士就给他出家了。所有的弟子啊，觉得好像被赏了一巴掌一样，就问佛陀啊，佛陀，明明他在8万劫内完全没有任何的善根，他怎么有可能出得了家呢？佛陀就说啊，你们呢的智慧只能够观察在8万劫内的事情，对8万劫之前的所有的事啊，一无所知。这个人跟佛法的结缘呢，是在8万劫之前哦，在之前，在很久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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以前，他曾经有一世是在山上做樵夫，在这砍柴的时候啊，突然之间不知道哪里跳出来一头猛虎，追着他跑，他看到了吓到了，一直跑一直跑，跑跑跑跑到最后呢。跑到树上爬树，爬树了，结果发现这只老虎不放过他，就在树底下一直不断的想要把这个树给推倒，甚至于试图想要爬上这个树。他在上面呢，觉得非常的惊慌恐怖，在不知道要怎么办的这个危急存亡之际，突然之间呢，脱口而出：“到底谁来救我啊？”是不是佛陀能够来救我？所以呢，他就喊了一下"佛来救我"。结果没想到呢，这老虎一听到"佛"这个名号，哎，就突然呢降服了他所有的攻击性的动作，就摇摇尾巴，就像一只狗一样啊，就离开了。所以呢，这个人就在那一次大难不死的时候呢，对佛升起一种无比的敬意。原来这个救命的，这一句佛号啊，竟然有这么不可思议的功劳。但是从此呢，这一般人一样啊，过了这个危急之际啊，就把这件事情忘得一干二净了。从此8万劫内，完全没有任何的因缘遇到佛陀。但是8万劫之前所种下的这一点点的善根。竟然就在8万劫之后呢，在今天成熟了。我们不要小看哦，他曾经啊种过这样子的种子，只是深藏在非常深、非常久远的过去。那从这个故事呢，我们就可以知道啊，这声闻弟子的智慧虽然已经很了不起了，但是还是没有办法。理解佛陀的智慧，所以这叫做不可思议呀。那佛法它在讲的是一个超越我们的想象，超越我们的认知，超越我们的经验。但是超越这种经验之后呢，很多人就因此的不能够理解它，就产生怀疑。那怀疑了之后又怎么办呢？就变成。没有运用佛法，或者是在学习的时候呢，怀着一种怀疑的心，就不会产生殊胜的功德。所以这个地方呢，佛法它要叫我们离开心意识，甚至于超越心意识，就是我们不要局限在自己的心意识。那我们要怎么样能够不局限呢？所有的佛经都在教我们要这样子。所以《大圣起信论》讲，此真如相，离言说相，离名字相，离心言相。我们呢都不知道啊，自己的真如自性发挥功能之后有多么的不可思议。我们却始终都用自己自以为是的聪明，乃至于我们觉得自己的经验很了不起，或者是自己学了一点的佛法，就觉得自己好像理解了佛法。其实你还没有办法真正的契悟什么是真实的佛法，所以要离开心言相，离开言说相，离开自己所有的攀缘心。那离开这个攀缘心，那怎么做呢？像《金刚经》里面就讲：因无所住而生其心。我们所有的努力啊，都要让自己习惯，甚至于诵经的时候。
要离心意识来诵经。心意识的诵经是什么？就是一边诵呢，一边就说啊，我知道这一句在讲什么啊，那一句在讲什么。所以有很多人呢，诵经诵一诵就觉得啊，师父我都看不懂，我都听不懂，我也都不能够理解，是不是不能够诵经啊？等到我研究好了，我们再来诵经。这诵经啊，就是要理解佛说的方法的一种最直接的方式。可是我们呢，却用自己的方式去分析、去研究，到最后呢，你反而离佛越来越远。所以，怎么样诵经可以直接了解？你用直接复制的方式，如是我闻这四个字，就是学习的方法。我们再怎么聪明，没有像阿难这么聪明；我们再怎么多闻，没有像阿难这么多闻。但是当阿难他要复诵佛陀的经典的时候，他在佛经的一开始就四个字，如是我闻。如果今天呢，阿难说，我很聪明，我听到的佛陀的教法了之后呢，我觉得很怕后面的人啊程度很差，所以呢，我来帮他们白话解释一下。那如果阿难当初是这样子来传承佛法的时候，我们现在所读到的佛经啊，就不是原汁原味。所以为了避免这个问题，避免自己错误的偏见啊，那佛陀呢就教我们学习佛法很简单，就是如是我闻。那最简单的方式就是直接复诵、直接背诵，甚至于书读百遍，其义自现，你自然就会有所理解。否则，就像读《金刚经》，你每一个字都认识，但是它加起来呢，全部串联起来，你不一定真的了解它。所以佛陀呢，他讲，佛说一切法，即非一切法，是名一切法。你要怎么去解释这件事情？所以呢，这是我们要体解方法，体解佛陀的教法的方法。那最神奇的是什么？在这边呢，就讲知一切不思议劫，是善了皆如幻住障。佛法他讲，我们有过去，而且无量无边的过去。我们从过去久远劫以来就在修行，在这个修行的过程呢，佛陀又讲了一件事情。虽然知道一切法都不可思议，但是还要再进一步，善了皆如幻住。知道一切法，但是一切法了不可得，因为皆如梦、如幻、如泡、如影。所以你做了多少事情，如果菩萨要来细数他的丰功伟业，讲都讲不完。但是呢，对菩萨来讲，眼前当下是最重要，而不是永远都在谈自己的过去有多么了不起。那这时候呢，佛陀就教我们一个非常重要的观念，你要善了，要善于了知这一切有为法都是梦幻泡影，那自然你就能够知道，要怎么样去修这个佛法，要修习佛法，最重要的要启发这个不可思议的宝藏。那当我们能够了达一切法皆如梦幻泡影，没有我执，没有法执的时候呢，你的内心的宝藏啊，就会源源不绝的涌现。这是非常神奇的一件事情。过去洞山两界禅师呢，他在听到这个弥陀经的时候，他听到什么？他听到弥陀经里面呢，讲到所有的鸟，所有的这个奇珍异兽都会演唱法音，所有的树风一吹呢，也能够讲五根五力七菩提分。然后呢，他突然呢就感觉到哇，真的是非常不可思议。所以他写了一句偈语，他讲也大奇也大奇，无情说法不思议。这真的是好神奇呀，好神奇！竟然呢，在这个世界上，无情说法不可思议。当你发现这个世界所有的无情众生
无情的大地也都能够演唱法音的时候呢，其实是你的内心啊，已经能够进入这个能所一如的境界，你能够呢弃悟佛法，什么叫做净土？好，所以这个地方呢就讲哦，他继续讲：若将耳听终难会，眼处闻声始得知。所以他说，如果你用自己的耳朵呢去思考、去听，啊，你真的要去听，明明呢就听到这个鸟就是啾啾啾而已啊，怎么会听成五根五力气不离分呢？啊，所以呢，你如果用耳朵啊、肉耳去聆听啊，你一定没有办法体会什么叫做无情说法。那你必须要怎样？要能够啊，真正在自己的内心当中能够有所弃悟，你才会真正相应佛法。所以这是啊，学习佛法很特别的地方。你用这种方法去体会它，去修习它，就没有懂跟不懂的问题。懂也是一种知，不懂也是一种知。你要能够知，你才知道懂或不懂啊。所以有很多人呢，他说：“哎呀，师父，你讲这个佛法我都听不懂，佛法好难懂哦。”哎，佛法的确是不是那么容易能够理解，因为它是一种生命的科学，乃至于是一种学问。好，那我们在生活当中，随时随地呀，都能够安住在当下，你才有办法了解什么叫做不可思议。所以啊，希望大众呢，我们一起来开发自己内心的无尽的宝藏，学习佛法，每天都有很殊胜的惊奇的发现，发现自己越来越像佛，发现自己的内心有一个究竟圆满的真如自性，那自然你就会发现，哇，真的是一件非常不可思议的事情。也希望大众有一天呢，好，能够像佛陀一样。也大其意，也大其无情说法不思议。今天的开示至此功德圆满，阿弥陀佛。